大人，你的母也去互风吹去哦，啊你再抓我，啊那呢，我的母嘛是去互风吹去，我要抓啥人啊？无我请你甲我办一下哦。好，来人，当他谁这么多份？不了，大人，我是我娘的，哎呦，害怕。 包大人，谁无在此？这是什么风？大人啊，这落无风嘛？落无风，是啊。必然是阴风。定州镇上必有冤情，张良就好。在。命令即时速拿落无风。大人啊，这风是无用武装的，这。是啊，大人，要抓风，这根本就无可能的代志嘛。本府有令，不得违抗。命令速拿落无风，到东岳庙交令。来人，打倒东岳庙。哎，大人啊，打倒东岳庙。代志啥惨啊？咱两个是要倒抓落无风啦。无中生有，你抓风掠影，大人嘛是咧Q处理。送甲你遐厚话啊，无中生有啦哈。甲包大人讲什么最后这落无风，这拢你家自找麻烦的啦。你讲讲，这我哪会知影？大人来要我去互风吹伊，大人咧问我这什么风？我想我凊彩讲这落无风，我哪会知要叫咱去？哦，你凊彩甲讲的嘛。安尼好，你家己凊彩去抓抓，我要来倒。无啦，咱两个是兄弟呢。这大人的命令，伊敢敢唔去？吼。我去哦，我是去要创啥？是要去抓什么风啦？我这啊，我嘛唔知影。这拢是你哦，遐尼厚的啦，你死好啦你。大呀，等大人都命令啊，无咱嘛想一下办法来，对无吼？想办法，但是有啥物办法通想啦？风无影无踪呢，啊！咱两个是要倒抓风，你教我啦。哦，抓风哦。对，这就是落无风啦。哦，安尼啊，来，你甲你抓一风过来啦。好，来，落无风，我抓风啦，好，我抓风啦。啊，我干哪你气就气死，风也会着，你哪讲咱遮讲？抓风啦，对，定睛去风吹啊，咱今日抓风这个是啊，行啊。多少？番薯花，哈，菜市还阁剩偌济啊？卖甲剩一支竹笋啦，几条菜刀啦。遐拢甲白白的，我总买。多少？总你买。大哥啊，这电视我本来请哪对啊？奇怪，这人呢？哟，我吹着啊！吹着啊！小等下，哈，菜拢卖干啊呢，无明仔载再来买啦。毋是要买菜，你是落无风哦？落无风，对啦，拄则迄阵拢按摩甲我吹走，落无风对啦。好，安尼好，行。
要去倒啊？来见包大人啊！我无犯罪啊！小等，这个卖菜叫做范中华，伊是阮草桥镇是一个孝子呢。伊是犯了什么罪？也无是去冒犯了二位大爷先。伊是罗无风，冒犯到包大人。罗无风无咯，伊叫做范中华，那是叫做罗无风。这无你的代志啦，这无你的代志，你想啥？完了！我是犯什么罪？你甲掠来遮重正咯？点点，在这个所在不准你黑白讲话。袂晓讲话哦，袂晓讲，我带讲啊。启禀包大人，罗无风已经带了。带上啦。是，行。对了。嘿，叫我别开。你是何人？你是何人？包大人，你问你，你哪会唔讲话？啊，你拄则毋是讲叫名后白讲，我就无讲啊。即马包大人，你问你，你会晓讲话啊？即摆会晓讲。对。你就是罗无风啊！毋是，我是范中华。范中华。启禀大人，因为伊伫过路上承认伊是罗无风，所以属下才将伊抓来。冤枉啊！大人啊，若我是讲我的无啊去互风啊，我吹落去，迄才少是罗无风，我毋是讲我是罗无风啊。范中华，你见本官为何不下跪？无咯，阮娘讲的，讲我上跪天，下跪地，跪阮娘甲阮爸，其他人免互白跪的。大人，大人哦，我是犯什么罪？敢讲我的母啊去互风吹去，安尼有犯罪啊？哈？袂晓想君诶。启禀大人，属下因为看到零钱飞去伊的菜篮，所以属下当作伊是妖孽。大早，罗无风，你竟然当道吹走本官的事务，你是何企图？讲啦！哦，大人，你的母啊去互风吹去哦，啊你才掠我，啊那呢，我的母嘛是去互风吹去，我要掠啥人啊？无我请你甲我办一下。好，来人，当怕死这个大门！无啦，大人，我是范中华。你为何叫冤呢？请问大人，这个范中华是犯什么罪冒犯到大人呢？伊是妖孽罗无风。冤枉！这个叫做范中华，伊是细汉就住伫这个草桥镇，伊是草桥镇是一个孝子，伊是做人忠厚佮老实，透早就爱担菜出来卖，佮饲一个青面的老母。这阮乡民大家拢嘛知影，毋信你甲问看觅，请大人开恩，请大人开恩。伊是冤枉啦，伊是冤枉啊！请大人开恩，请大人开恩。调量调好，属下在，为何乱枪乡民？属下该死。退去，是。诸位请去。多谢大人，多谢大人。范中华，恕你无罪回去。大人，咱要处理无罪，毋就甲紧甲说多谢，紧甲紧嘞。我家真听袂行路啦！哎呦！调量调好，属下在。处本官放银5两，小事范中华。是。哎呦呀！范中华，大人赐你5两银。大人要赐互我哦？是。我哪才好看呐？拍卡针够5两银呢，
比我卖菜佫较好啊！安尼大人啊，我靠，真诶下骹要搁你拍贵啊！啊，你搁5两银，唔着大啊！花呀，好走啊，好走啊！转来，菜袂有完啊无啊？哦，卖甲空空，今仔日生意阁特别好诶呐！安尼啊，我真交你啊，这卖菜诶钱，啊嘛还过5两银，安尼啊，你看5两银。安尼啊，目睭都无看，是要安怎叫我看？哈哈，我煞袂记诶。5两银，中华。哈，啊，这银两是对倒位啊来的啊？这是不是你去共偷摕啊？无，哎呀，我毋敢人偷摕啦。要若无，哪有遮尔啊侪钱对倒来的？啊，都一个人送我的啊。是啥物人送你的啊？哈？安尼啊，一个大人送我的啦。啊，迄个大人是生做啥物款？迄个大人穿一件毛衫是甲乌裤，囡仔又乌细又大裤，毛面也乌，喙手好好，生底一箍，亲像迄个花炭裤。中华，啊，你敢知影迄个大人伊号做啥物名？听人叫伊四包，也是包啥物？我包的包，那是什么包？我是小笼包，也是包肉包，也是包土豆，也是包菜头。你着赶紧详细想，安尼啊，我都袂记。想较斟酌的啊。包是什么包啊？安尼啊，对啦，我想着啊啦。伊叫做啥物？迄个大人叫做包文静，人人叫伊包哎呀人啊。是包金，也原来是包兄，你到本20年的冤仔情啊，真可惜。冤枉金可心啊！安尼啊，你谁啊？哪会听到包大人的名？哪会煞伫咧哭咧？中华，哈，你紧去东角庙，甲包大人讲，你讲什么啊？你甲伊讲阿名，有一件20年前天大的冤枉要甲伊告状，求伊就爱来咱兜。叫伊来咱兜啊！